台湾有城管吗？ No No No， 台湾没有城管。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播小安，欢迎进来的朋友订阅我们。台湾是不是真的落后、很破旧、很小呢？那这是以我们大陆网友呢在这边评价台湾是这样评价的：刚看到这个台湾的时候呢，他会觉得呢每一栋楼啊、房屋呢都是非常的破旧的，街道呢也不宽敞，而且呢确实有看起来很多年代感，有一种这种东南亚国家的感觉呀。很多大陆网友呢，对于在我们大陆网站上视频中看到呢，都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呀。但是也有很多大陆网友说呢，台湾是一个唯一没有城管的这个城市。在台湾是没有城管的，这些摊位都是集中管理，因为这边有早市、夜市、花市，每个摊位的价格可以按天租，也可以按月租。这种摊位一天大约是400，周末是600，然后夜市或者早市只有几个小时的，就是200到500不等。但是有些摊贩会在公园或者是社区、学校附近摆摊，如果警察看见就会开单。只要招牌能够挂上去的话，不管你是横着的还是竖着的，那这个都可以挂的哟。感觉呢，台湾的广告牌呢，看起来呢真的是十足的有那种年代感呀。但是在我们大陆这边呢，一般都不会有这样挂的。不管是横着还是竖着都不给，而且还要把这个广告牌给统一化，不然的话城管呢就会强制性的拆掉你这个广告牌，或者是拿走。所以很多大陆网友都说呢，对于台湾这边都是非常有人情味的，整体的素质呢也非常的高，也很和善。最重要的就是呢，没有这个城管，而且他们这边的老百姓呢过得都非常的幸福，很自由自在的那种感觉呀。视频中我们看到这个慢节奏的生活啊，幸福感非常的满满呀。好多大陆网友都说呢，台湾是高素质的这个小商贩，不过不乱扔这个垃圾，也看起来都非常的热闹呀。那很多大陆网友都说，为什么叫做城市的繁华热闹才是这个象征啊？这是老百姓生活的该有的样子。很多大陆网友看到这个视频以后呢，都非常羡慕的台湾的老百姓，他们的幸福尺度呢要高于我们大陆这边，远远的高于我们大陆这边。首先从不管是他们的这个医疗待遇，还有工资待遇，以及这个整个一个环境的这个卫生各方面啊，都感觉非常的看起来非常的干净，而且工资也非常的高，所以看起来呢，老百姓非常幸福的感觉。那在视频中呢，我们大陆网友看到呢，有6个胡萝卜就30台币，还有差不多就是相当于人民币3元左右吧。人民币买3根黄瓜，大概是这个100台币，等于23元人民币啊。那这个台湾的物价呢，感觉大陆网友都觉得呢非常的高，很多大陆网友都很吃惊的感觉呢，菜价这么贵，但是呢，人家呢很多大陆网友都不知道的话，为什么人家菜价这么贵？因为人家的工资也是非常的高的，一般都是在万元人民币左右。所以呢，对于大陆的对于台湾这边，就连最底层的这个清洁工的工资呢，都是万元以上的收入，所以相当于我们大陆这边的工资要很多倍。一些大陆网友看了这个台湾的物价就觉得非常的高呀，如果放在我们大陆这边的话，真的是活不起了。所以很多大陆网友都觉得呢，台湾的物价高，其实真正的是台湾的经济呢要比我们这边高，而且他们的工资呢也非常的高。所以呢，有些物价呢是比较贵的，比如说是台湾
湾的水果呢也是非常的贵的，但是在我们大陆这边的水果还是相对于比较便宜，因为我们大陆这边的工资也高，消费水平呢也较为低，所以呢很多大陆网友就看起来非常的奇怪啊，台湾的一些蔬菜水果怎么那么贵呢？还有大陆网友说呢，什么是爱和幸福呢？看着这些就明白了，高数字管理的好，还有人说呢，这边的物价好高呀，普通人都是消费不起的。所以对于更多的一些大陆网友都觉得呢，台湾的物价非常的高呀，然后呢没有城管管，而且路边呢都是摆放整整齐齐的，所以对于这个很多大陆网友对于台湾的这一个感官呢还是非常不错的，都觉得台湾人呢他们的素质也非常的高。大家都说台湾是没有这个城管管的，但是台湾呢也是由警察来管理的。如果你的商贩这个摊位被人举报的话，那么就由警察来管理的这个商位，或者不合法呀，或者不违规就是堆在这个道路上呀。所以呢，视频中呢我们看到他这个很多的这个商贩，等到有人来查的时候，他会把这个东西移到马路边上盖住，然后呢，等那个商贩走了以后，等那个检查人员走了以后，他再拿出来卖。所以对于这个台湾这边的话，对于这边的管理的还是比较松的，而且比较人性化的。但是如果真的落到我们大陆这边的城管手里的话，那就真的是要遭殃了。在我们大陆这边城管呢，管理的是非常严格的，但凡你看到你一些自己家带的一些蔬菜去卖的话，那他第一眼看到就会没收你的所有的东西，而且一点人性话都没有，不择手段的把这些东西给直接拿走，直接没收。还有呢，就是有些摊位啊也要收这个高额的这个管理费，就是收一点费用让你在这边管理这个让你卖啊。但是在我们大陆这边，现在很多的这个城管呀管得特别的严格，就是稍微能早上如果看到一些在外面推着车子商卖的这些早餐点心啊这些啊，如果发现的话乱停乱放的话，那立马就会把这个车子给没收了。所以对我们大陆这边的城管来说呢，是根本没有人性化的。大陆网友呢一般都羡慕台湾这边啊管理的比较人性化，然后台湾的这个真实的生活呢，这个街景啊让人感觉特别的羡慕，想回到以前我们这个大陆以前的那种年代，没有城管的那个时候，然后都是老百姓呢都是很随意的，就是很慢节奏的，然后呢过着那种悠闲自在的生活。但是对于现在我们大陆这边来说的话，节奏是非常的快，而且压力也非常的高，对于工资方面的话也是不是很高的，所以物价方面呢其实也是蛮贵的。所以对等于这个台湾的这个物价，还有以及台湾的这种商贩在这边摆地摊啊，他们的生活的指数呢，对于我们大陆来说的话，真的是非常值得羡慕的一件事情啊，他们非常的幸福，也是非常的人性化。所以呢，对于我们大陆这边的这个城管来说呀，我们大陆网友呢都是觉得呢一点人性的话都没有，都想着如果在台湾这样的话，会不会是过着非常幸福的日子呢？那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欢迎大家呢能够在我的评论区留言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